好，现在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睡觉打鼾。那睡觉打鼾的人比较厉害的话，90%以上晚上睡觉的时候嘴巴会张开来。那嘴巴张开来的时候呢，舌头会往后掉。舌头往后掉的时候呢，喉咙呼吸的空间会变窄。那呼吸空间变窄的时候呢，人会很自然的快速用力呼吸。那快速用力呼吸的时候，喉咙的肉会动得很快，发出的声音就是打呼的声音。那目前的治疗呢，在医院呢，耳鼻喉科医师是开刀把那会动很快的肉把它割掉。所以开刀的时候呢，是从两边的扁桃腺开始，扁桃腺，然后上面的部分的软腭以及血涌垂整个割掉。所以刚刚开完刀以后呢，嘴巴张开来，喉咙就可以看到一个半月形。那这个手术开完以后呢，睡觉打呼、睡眠呼吸中止几乎都会改善。但是它的缺点就是，我常常说叫做好景不长。所谓好景不长的意思呢，就是有些人可能过了半年、1年、2年以后呢，又重新会再打呼。那另外这个手术比较恼人的一个副作用就是，当血涌垂被割掉的时候呢，那很可能你吃东西的时候呢，吞下去的食物有些会往上逆流到鼻子的后面。那发生这种情况，基本上是没有特别的一个解决办法，那就只能够靠患者呢自己在吃东西的时候呢，开始去寻找吞咽的速度、吞咽的时候头的一些角度，来减少往上逆流的情况。那另外牙科医师呢是做一个止鼾牙套，晚上睡觉戴一个牙套睡觉。牙套的作用呢，就是把舌头往前拉。好，我刚刚讲舌头往后掉，对不对？所以用牙套把舌头往前拉。那胸腔科医师呢是用一个阳压呼吸器。所谓的阳压呼吸器，简单讲呢，就是类似一个空气压缩机。那空气压缩机的作用就是打空气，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一台机器在床边，一个管子过来打空气。就是原来你要用力吸气，那现在就是你自己不需要吸气。要吸气的时候呢，用这个阳压呼吸器呢，帮你把空气打进来。止鼾牙套跟阳压呼吸器基本上它是治疗打鼾这个症状，所以叫做有用有效，没用没效啊。换句话说，它是要用一辈子，你不太可能说用了3年5年睡觉打呼就好了啊，因为它是治疗症状，它并不是根本的治疗。那我处理打呼呢，基本上呢，我不去治疗打呼的症状，我去找为什么会打呼，打呼的原因在哪里啊？它的根本原因在哪里？当你把根本原因处理好了以后，它不再打呼，你就不用去治疗。那打呼的根本原因是什么呢？啊，我讲3个关键。第一个关键呢，就是空气的快速流动。基本上如果没有空气的快速流动，是不会发出任何的声音的。最简单的例子就是吹哨子。你吹哨子的时候，一定是先用力吸一口气，然后用力吹，哨子才会发出一个很响亮的声音。睡着打呼基本上也是一样，一定是空气快速流动，经过口咽部，然后喉咙的肉动得很快，那这个肉主要就是我们所谓的血涌垂，就是血涌垂。那为什么空气会快速流动呢？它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在口咽部的地方狭窄，管腔狭窄。所以目前的治疗，不管是耳鼻喉科的手术、牙科的牙套，或者是胸腔科的阳压呼吸器，都是去解决口咽部狭窄的问题。好，那我们更进一步的去寻找为什么口咽部会狭窄。为什么口咽部狭窄？你口咽部如果没有狭窄，基本上没有空气快速流动，你就不会打呼。那口咽部会狭窄的最主要的一个关键呢，是在舌头的位置。舌头的位置。那舌头位置呢，如果说你整个舌头在晚上睡觉嘴巴闭起来的时候，能够整个贴到上颚的话，那你口咽部的空间就够。所谓整个贴到上颚，是从前到后舌头都贴到上颚。那这个时候代表2个意思：第一个，口咽部的呼吸道的空间是足够的，它是最大的；第二个呢，表示你舌头的肌肉的力量是够的。
啊，舌头肌肉力量够了，你躺下来的时候就可以对抗地心引力。啊，那为什么现在很多人舌头的位置没有办法整个贴到上面呢？啊，它最主要原因就是打鼾的第3个关键，嘴巴张开来呼吸。啊，嘴巴张开来呼吸。啊，你只要嘴巴一张开来，舌头是绝对没办法整个贴到上颚的。啊，除非你很用力，不然舌头是没办法整个贴到上颚的。啊，那要怎么样去改善睡觉打呼呢？就是从这3个关键着手。啊，第一个，空气快速流动；第二个，舌头的位置；第3个，嘴巴闭起来。啊，那我最近刚刚出了一本书，叫做《从此不打呼》。啊，那这个书里面呢，我就很详细的解释睡觉打呼发生的原因。啊，然后现在各种的治疗的方式。啊，那以及我所研发的一个止鼾运动，教你怎么样子强化舌头的肌肉力量，怎么样子能够嘴巴闭起来睡觉。好，那如果你有这方面的问题，这方面的困扰的话，好，那欢迎你可以先买这本书，回去呢自己好好的研读一下，同时参考上面所教的一个止鼾的一个运动，啊，来强化你的舌头肌肉力量，嘴巴闭起来，好，然后让你的呼吸的速度不要太快，啊，那这样就可以改善、解决你的睡觉打呼的问题，好，让你从此不打呼。